煮了两个小时的酱牛肉应该熟了，哎，熟了熟了，弟弟，你和盘子过来呀！来来，快捞吧！我靠，水上来了！弟弟，这个晾一会儿，我做个蘸料。嗯，切点小辣米，再切点小花葱。 切点蒜末，哎，香菜也切完了，倒点酱油醋，哎，呀，好嘞，火了火了，好嘞，切牛肉。 好嘞，切好嘞，装盘。哎呀，好嘞。我做的这个酱牛肉蘸上这个蘸料，味道肯定没劲了。嗯，确实没劲了，弟弟，快吃。嗯。 嗯，哥，感觉了，那不挺好。弟弟，嗯，你看这酱牛肉，一层筋膜，一层肉，吃的时候非常筋道，而且不柴呢。嗯。弟弟，你慢点吃，酱牛肉凉了才好吃呢。嗯嗯。嗯 哥，这酱牛肉做的大，这都不知道。我做的酱牛肉，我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